听众朋友们好，这里是大时局，我是方华。中共高层这一周风向大变，李强的运势一路飙升，蔡奇却彻底陷进泥淖。你看，李强刚从纽约回来，前脚还在联合国大会发言，后脚就要出发去平壤，成了近年最国际活跃的中共高官。这一回，他要代表习近平出席朝鲜劳动党建党80周年大阅兵，还是20年来首位踏上平壤的中共总理。习近平自己却按兵不动，年月底是否出席韩国 APEC 峰会，是否会见川普，都没个准信。外界都在问，中共这盘棋是不是李强在替习顶班，还是习在为自己留退路？但另一边，蔡奇的流年真不顺，先是被卷进演员于朦胧离奇身亡案的舆论漩涡，现在又被英国皇家检察署点名，涉嫌是中共间谍案的关键人物。从核心亲信到国际丑闻中心，这一跌简直悬崖式。一边是李强风头压过习近平，一边是蔡奇丑闻缠身。就在四中全会前夕，北京权力圈正在悄悄重组，蔡奇能否撑过这一关？李强会不会成为接班过渡人？整个中共政局正在经历一场静悄悄的翻盘。中共官媒新华社报道，中共总理李强将在10月9号到11号正式访问朝鲜。港媒南华早报报道，朝鲜阅兵式预计将于10号举行。这次中共党魁习近平派李强前往，是自2019年继习近平以来出访朝鲜的最高层级中共官员。过去20年，中共总理从未出席平壤阅兵式。上一位访问朝鲜的中共总理是温家宝，时间是2009年。这次李强出访朝鲜，将是北京与平壤之间的最新外交交流。预计习近平将在本月底前往韩国出席亚太经合会峰会，并可能与美国总统川普会谈。李强这次访问平壤，被视为北京试图在对朝鲜关系上取得平衡的举动。不过，习近平是否会出席在韩国举行的 APEC 峰会，中共官方至今还没有确认。据中共外交部官网消息，王毅10月7号应约与赵显通电话，韩国方面说通话涉及习近平出席 APEC 事宜，但中共通稿却只字未提习近平出访。参加朝鲜劳动党建党80周年庆典的还有俄罗斯前总统梅德韦耶夫、越南共产党中央委员会书记苏林、辽国国家主席通伦西苏里。日本电视台10月7号报道，中共与朝鲜的关系曾因与俄罗斯的军事合作而一度降温，但自9月上旬，朝鲜最高领导人金正恩参与中共93阅兵，9月下旬，朝鲜外交部长崔善基访问北京以后，双方关系迅速升温。法新社认为，李强出席平壤庆典活动，标志着中朝正在出现新的和解迹象。据韩联社报道，韩国军方发言人李成俊上周表示，有迹象表明，朝鲜正在为劳动党成立80周年筹备一场数万人参加的阅兵式，并调动了军事装备。他表示，阅兵式可能在夜间举行。近来，中共与朝鲜越抱越紧。习近平与金正恩在北京93阅兵式上同框，是中朝关系进入新阶段的标志。中共更罕见的在声明中删去无核化，表明北京现在接受朝鲜的核地位，将其视为新冷战的战略现实，成为中共威胁世界和平的一枚棋子。乔治·布什美中关系基金会高级研究员、哈佛大学亚洲中心研究员李承贤认为，对于美国和西方世界来说，朝鲜是一个需要解决的问题，但如果指望中共可以在压力之下帮助解决朝鲜问题，如今看来，这是一种危险的幻想。
因为中共不会将平壤看作一个需要解决的问题，而是不可或缺的战略资产，是习近平在东北亚牵制和对抗美国的一种布局。如今，邪恶轴心联盟中的恐怖主义资助国古巴也派兵援助俄罗斯入侵。据路透社取得的一份美国国务院10月2号发出的内部电报显示，华府已下令全球外交人员展开游说行动，呼吁各国不要支持联合国一项要求美国解除对古巴长达数十年禁运的决议，因为古巴正积极支持俄国侵略行径，派出5000名古巴人加入俄军，前往乌国境内参与战事。几周之前，乌克兰政府已经向美方提交警告，表示俄国当局正持续在古巴境内招募佣兵，凸显古巴已成为侵略帮凶。对此，古巴驻联合国代表团拒绝回应。美国国务院表示，派兵帮助俄罗斯打仗是古巴专制政权不能保护自己公民的表现。古巴政府的腐败无能才是经济困境与民生凋敝的主因。川普政府仍将维持既有制裁措施，也呼吁各国提供协助，加强遏制古巴行径。那么就在李强将要出访朝鲜之际，日本新当选的自民党女总裁高市早苗团队的沙天王谷屋圭司将率团访台。日本产经新闻报道，时值中华民国双十国庆，谷屋将率领30人规模的访台团与中华民国总统赖清德会面。高市早苗10月4号当选自民党总裁，谷屋7号出任被称为自民党4大要职的选举对策委员长，已被外界视为未来高市政府团队的核心人物。谷屋2023年曾率领40多位由日本国会议员组成的团队来台参加双十国庆活动，当时曾强调台日关系是患难见真情，展现对台湾的坚定支持。如果习近平不去韩国，川习会可能泡汤，而高市早苗当选为自民党总裁，对于川普来说是极大喜讯。川普总统10月8号在社交媒体真相社交发表评论称，日本刚刚选出的第一位女性首相，她是一位备受尊敬、极具智慧和力量的人，这对日本这个了不起的民族来说是极大的喜讯，恭喜。高市早苗7号在社交媒体平台 X 上发文说，我期待与川普总统一道，为了让日美同盟更加坚固、更具活力，并推进自由开放的印度太平洋而共同努力。自川普当政以来，日美两国在有关印太地区安全保障方面建立了牢固的合作关系。高市也将强化日美同盟视为首要任务。川普强调，世界需要更多右翼领导人，并将高市政权的诞生定位为自由与保守团结的象征。据悉，日美两国政府正在协调美国总统川普于本月27号访日的相关事宜。高市早苗与川普总统的会谈正协调在28号举行。与李强的忙碌相比，中共第5号人物蔡奇目前却是丑闻不断。英国卫报10月2号报道，英国皇家检察院2024年4月表示，一名中国共产党高级成员兼政治局常委曾从2名被控为中共从事间谍活动的英国研究人员处获取政治敏感信息。据悉，该人物正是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蔡奇。上个月，英国皇家检察院以证据不足为由，撤销了对现年33岁的克里斯托弗·贝里和30岁的克里斯托弗·卡什的指控。卡什曾任英国国会智库中国研究小组主任，两人于2023年3月被捕，次年4月被控向中共情报机构泄露敏感信息。英国皇家检察署认为这些情报被转交给了蔡奇。案件虽然因证据不足被撤销，但这并不意味着事件的彻底澄清。蔡奇在间谍案中的身份认定是这场持续2年半风波的核心所在。然
让人对中共最高层是否直接涉入情报链条产生更大疑问。西方媒体不会轻易点名中共常委级别人物，一旦涉及，背后往往意味着情报部门有相当程度的怀疑或迹象。部分议员表示，此事暴露了中共情报活动渗透英国议会的风险，而中国问题专家则指出，这恰恰暴露了英国机构对中国政治的认知不足。与间谍案同时发酵的，还有中国大陆娱乐圈震动的于朦胧事件。据各种民间调查与媒体爆料，事件背后可能涉及红色权贵后代与复杂的政治关系。蔡奇被传牵扯其中，让外界进一步怀疑中共这一位常委是否早已深陷于体制内外的双重泥淖。当一个人同时出现在国际间谍案与娱乐圈丑闻的讨论中时，其政治风险自然成倍上升。英国政界对案件撤销普遍表示愤怒，保守党与工党议员罕见的在此问题上态度一致，下议院议长更考虑私人诉讼。这说明在英国眼中，中共渗透已经不再是抽象的威胁，而是切切实实存在于议会走廊里的现实。蔡奇被点名，等于让英国乃至西方政界看清，习近平最倚重的人马可能就是情报渗透网的核心之一。对于蔡奇这样的人物被扯进间谍案，让传统的英国学者简直不敢相信。英国伦敦大学国王学院刘氏中国研究所所长凯瑞布朗教授认为，蔡奇级别官员与外国人建立联络渠道，即便涉及情报收集，也非常不可能。伦敦大学亚非学院中国研究所所长曾瑞生教授表示，在中国政治局委员与情报人员接触的情况并不典型。他认为，人们或许会期待、希望并祈祷中共政治局常委们有比听中国研究小组的报告更重要的事要做。英国政府已将对中共的认知不足视为对国家安全及经济增长计划的挑战。英国皇家检察署发言人表示，本案证据始终处于持续审查中，现已认定所指控罪行的证据标准不再成立。然而，中国间谍案被撤告事件还在发酵。一周来，多家英国媒体报道称，英国政府为维持与北京的良好关系，拒绝将中共描述为敌国，而称之为挑战。这意味着英国国安官员不会在法庭上作证称中共是敌人，动摇了本案所依据的法律基础，导致检方撤告。英国首相斯塔默政府发言人10月6号强烈否认此事，声称没有任何政府官员涉入撤告的决定。不过，部分英国保守党人士仍质疑，工党上台以后，把跟中共的关系置于英国国家安全之上。斯塔默政府也因干涉司法的争议而面临信任危机。下议院议长霍伊尔对于撤告的决定非常不高兴，考虑要另行对卡什和贝里展开调查。曾聘用卡什的保守党议员凯恩斯向英国广播公司 BBC 表示，如果部长级官员或国安顾问等人真没有介入案件，很难理解为什么审判无法继续下去。工党籍的保安事务国务大臣贾维斯称，对于无法开庭感到非常失望，但政府还是极为关切中国间谍活动带来的威胁。一个在外交舞台上被推到聚光灯下，一个在国际舆论中被逼到墙角。李强与蔡奇的命运正成为习近平权力坐标的镜像。中共内部正在洗牌，四中全会前夜谁上谁下，谁被牺牲，这一切或许都将在未来几周内揭晓。这里是大时局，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请订阅、分享并打开小铃铛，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在黑暗中点燃希望。